它长得是不是特别像杨梅，而且叶子跟杨梅的也有点像，但它还真的不是杨梅，而是叫草莓树，由它的英文名字 Strawberry Tree 直接翻译过来的。虽然它的外表跟杨梅一样都有很多凸起的小刺，但是打开之后你就知道它不是杨梅了，它里面的果肉是金黄色的，还有很多小籽。草莓树原产于地中海地区，是一种常绿的小灌木，它的花是中型的，有粉色的，还有白色的。它属于杜鹃花科，跟杨梅没有亲缘关系，跟蓝莓才是一家子。草莓树果吃起来甜甜的，带一点酸，果香味不是很浓，有点香蕉味，还有点番石榴的味道，口感软软黏黏的，还有一点沙沙的。